于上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这片山据说是猴头的窝子，咱们今天上山看看能采多少。快看看，看这有一个，这也太好看了，这个哈，太漂亮了吧！来吧，哎呀，看这大猴头这么大，这儿呢，这儿呢，这儿呢。真好看呢，这个。看这儿一个，这儿还有一个。哎，不太好摘呢。哇，太大了，这个稍微小点。哇，太漂亮了哈！看，这个在这儿藏着呢。哇，看看，都给整变形了。这不就是猴头的窝子吗？看看，这猴头也不小啊，看看，还有这么大。哎，就是有点难抠。哎呀，不舍得把人抠坏了。太好了，这个更大。哇，这个太大了，这个从里边抠吧。哎呀，没抠下来，下来了。太开心了！看看，看这大猴头漂不漂亮？看看，太漂亮了！看，这会儿还有个小的，这个小的给它采回去吧。看，好漂亮！妈，看这边还有呢，这可真是对着长，这太小了就不采了。看上面这还有一个，看，都是。啊，这个蜘蛛还是彩色的呢。好看！哎，看这猴头，哎呀妈呀，这猴头也是彩色的，啊，太大了，这真好看，粉色的。啊，好漂亮！看看，不是附近应该还有吗？看那，看那块儿，哇，看这个小点儿。这小溜子吧，看还有那边，快看看，看看这大猴头，我去，太好看了！看看，还看看那个在哪儿，在那儿呢，那儿呢。妈，看看前面那边还有，看那个树还有，妈，那边还有一对，看这一对，妈，下边那个也是，这哪是一对啊？这仨啊！哈。这都长里头来了。这个小猴头太漂亮了，长得可真好看，就怕给它摘坏了。看，这猴头长得好标准，好漂亮，太好看了。把那个摘了，这个有点难度啊，太高了。哎呀妈，可算上来了，太危险了。这猴头看着吗？太多了，都长地下了。啊，看，这个我就得用棍儿了，太高了，这个爬不了了。下来，哇，不太好下，还让我上去啊？下来了。小猴头要不要了？掉牛粪上了。一会儿咱上那个溪边去洗洗吧。看人这个猴头长得多好，那不用我上树，还这么大，看，哎呀妈，这么大呢哈！看看，哇，这个猴头可真大呀，我一个手都抓不下。哎呦，看。
这么看吧，看看，啊，超大猴头，这俩藏得多深，藏起来有点小，这个小的留着吧，养养。这个摘了，哇，好漂亮！哎，这儿还有一个，哎，看看有没有了。没有了呢。这个在这儿呢，这个躲得有点远，找一大圈啊。你怎么还躲下边了呢？这个也特别好看，看看，特别好看，真干净。看看，这两个长一起了，省得我找了，是不是？刚才找那个找半天，这猴头粉粉嫩嫩的，太好看了，太漂亮了，都舍不得摘。摘下来。啊！快看看前面，前面那个，快看，那是巨大的，哎呀，太大了吧！哎呀，还没摔了。再看看这个，这猴头应该是我今天采的最大的一个猴头了。先采这个吧。快看看，快看看它，太好看了。我去采那个。还揪这个粉粉嫩嫩的，这简直是太粉嫩了。哎呦我天！哇，超漂亮！哎，这应该还有吧？快看看啊，看上面！哎呀，这可怎么够？哎呦天，这个不能爬了，这个树一动它就直晃嘛，容易让我压折了。下来，下来！哎，好了，我的蘑菇，哎妈，都摔碎了，两半了都好几个都摔碎。那会儿还有，现在都两对立着了。看这俩猴头，长得太好看了。哎呀，哇，太漂亮了！采上面那个吧。下来，哇，又摔碎了。嘿，这个我接着。我就说吧，这片林子可能真就是产猴头的林子，真就好任性啊！它长得，长地上，哎呀妈，这俩太小了，这一对长这里头了，留着吧。又在地上发现了一对啊，还是那边还有呢。这真是太容易长这个猴头了，这块。哇，这个小的也让我揪起来。哎呀妈，这越长越高了，真是难为我呢。嘿，呀，还下来，下来一下，哎，哇，接住了，树叶接了，哇，坐上了，哎呦，还不小呢，这猴头真大，在这儿吸吸吧，这是个小泉眼。这刚才猴头不小心一下都洒了，我就给它摆出来了。看看，大大小小连摔碎的，一共是32个。
要回家了，又来个大的，看看。哎呦，这也太大了！哎呦，太好看了！哎呀，看看，漂亮吧？看，一只小松鼠，不敢大声吱声，怕吓着它。